韩媒爆略名稿未秀着约会细节。28日播出的韩综清醒 Talk Show 中爆料，与景秀智景恋情曝光时，身在巴黎的敬礼民宝景为了约会特地前往伦敦，并预定了当地五星级饭店。据说为了让秀智住得舒适自在，李明镐特地选择了一晚要价韩币190万约人民币 1.14 万以上的豪华套房。偶像巨霸的总裁情节既是感阿主持人金台炫表示，很多艺人都会拿国外行程当借口，实际上是去约会的。李明镐和秀智当时在伦敦的旅行就也差不多是这种情况。在恋情被爆出当时，李明镐正在法国巴黎拍摄写真，秀智则在伦敦，当时为了约会男方特地前往伦敦，并且预定了当地五星级饭店，一起开心玩乐了三天二夜的时间。根据娱乐记者表示，当时李明镐为了让秀智住得舒适自在，特地选择了一晚要价韩币190万元约人民币 1.14 万元以上的豪华套房，令在场的来宾和主持人都吓了一跳。不仅如此，该娱乐记者接着称赞李明镐真的非常帅气，李明镐甚至亲自租车带着秀智一起在伦敦约会。过去秀智也曾在 Showcase 被问到被男友哪一点所吸引，他坦诚对方很会体谅人，是个很温暖的人，因为这样所以也进而产生好感了林志玲合影20岁俄罗斯小鲜肉。吴维和像情侣女神林志玲日前为录制大陆节目，还特地向当地的芭蕾舞王子 Julian 一同起舞，即便林志玲已经42岁，身旁的俄罗斯小鲜肉仅有他一半年纪，但两人看起来无违和，简直就像是情侣。据悉 Julian 在11岁时就被俄罗斯芭蕾舞学院录取，目前也已经是俄罗斯最年轻的芭蕾舞独舞男演员。在 Julian 的教导下，两人翩翩起舞，林志玲更踪练习时跳到街上，让网友直呼太美了。蔡依林手伤臭脸现身机场，肚脐眼抢镜惹来网友担忧。台上的周武令蔡依林舞台美丽没话说，29日她赴长沙参加群星演唱会，臭拽脸配上性感的八字开腿绝技，霸气十足。其实周武令近来愈来愈敢秀自己，不久前他才因为一张微露半球的泳装照引来数以万计网友惊艳。30日他在上海转机时又被粉丝捕捉到身穿格子短版上衣，右手一次受伤贴了药膏，并二次加码放纵性感肚脐眼，很有配姐自己的 style。 虽然网友对于周武令的私服穿着赞美有加，但也有人以担心口吻说，手受伤了吗？不要整天让肚皮吹风，很容易感冒。也有人更直接说，请把肚脐眼盖住。令人哭笑不得林志玲合影20岁俄罗斯小鲜肉。吴维和像情侣女神林志玲日前为录制大陆节目，还特地向当地的芭蕾舞王子 Julian 一同起舞，即便林志玲已经42岁，身旁的俄罗斯小鲜肉仅有她一半年纪，但两人看起来无违和，简直就像是情侣。据悉 Julian 在11岁时就被俄罗斯芭蕾舞学院录取，目前也已经是俄罗斯最年轻的芭蕾舞独舞男演员。在 Julian 的教导下，两人翩翩起舞，林志玲更踪练习时跳到街上，让网友直呼太美了。蔡依林手伤臭脸现身机场，肚脐眼抢镜惹来网友担忧。台上的周武令蔡依林舞台美丽没话说，
29日，他赴长沙参加群星演唱会，臭拽脸配上性感的八字开腿绝技，霸气十足。其实周武令近来愈来愈敢秀自己，不久前他才因为一张微露半球的泳装照引来数以万计网友惊艳。30日他在上海转机时又被粉丝捕捉到身穿格子短版上衣，右手一次受伤贴了药膏，并二次加码放纵性感肚脐眼，很有配姐自己的 style。虽然网友对于周武令的私服穿着赞美有加，但也有人以担心口吻说，手受伤了吗？不要整天让肚皮吹风，很容易感冒。也有人更直接说，请把肚脐眼盖住。令人哭笑不得，林志玲合影20岁俄罗斯小鲜肉。吴维和向情侣女神林志玲日前为录制大陆节目，还特地向当地的芭蕾舞王子 Julian 一同起舞。即便林志玲已经42岁，身旁的俄罗斯小鲜肉仅有她一半年纪，但两人看起来无违和，简直就像是情侣。据悉 Julian 在11岁时就被俄罗斯芭蕾舞学院录取，目前也已经是俄罗斯最年轻的芭蕾舞独舞男演员。在 Julian 的教导下，两人翩翩起舞，林志玲更从练习室跳到街上，让网友直呼太美了。